近日，网上曝光一组周华健29岁混血儿子的照片。照片中的周厚安穿着一件黑色的衣服，梳着一个非常有文艺范儿的发型，大背头后面扎了一个小辫子，看起来非常阳光帅气。周厚安是一个混血儿，他很好地继承了母亲的基因，五官非常端正，高高的鼻梁，大大的眼睛。他在长相方面与周华健还是非常相似的，从他的身上看到了周华健年轻时候的影子。不过看起来还是周厚安更加帅气一些，周厚安并不愿意顶着星二代的光环。如今他成为了一名非常优秀的编剧和导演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